知道我们出租屋老房子隔音的厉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米辣。看来一定有很多人不知道老房子隔音的险恶呀。今天我来给你们上一课。现在呢已经快12点钟了，我是下完班跟同学去吃火锅了。刚才上楼的时候，已经听到我们对面的新邻居，他应该是搬来了。我前两天不是出去玩了，没在意，应该是新邻居搬来了，就听到了咋咋呼呼的声音。现在已经12点了，真的是没住过老房子的人，你们一定不知道这隔音到底就在我耳边，就好像在我旁边一样，就这种很清楚。有的时候不经意间，我都以为是我的出租屋里搬来了新邻居、新合租伙伴呢。不过换位思考一下也是，我相信屏幕前每一位，你们如果说买了房子之后，凭借自己的能力，在我邻居看着好像也不大会三出的样子，也一定会像他们一样稍稍庆祝一下。我要有这个能力，我一定把我闺蜜叫到屋里，然后我们俩深夜狂欢一下，估计能喝酒喝到天亮。然而像房子隔音这个事情根本不用去提醒的，住了不到1星期，你们相信我，他们一定会自己体会到的。上楼啊，或者说有时候出门关门的时候，立马呈现出来。最后我再跟你们说一下，我觉得我真的是有非常严重的拖延症的这个病症。这些东西就剩下这零零散散的，我就是小东西嘛，我现在还是没想给它收拾出来。我之前先跟你们分享一下露营踩的坑。像小音响的话，我是做了攻略，其实这个没多大用的，不过价格还算便宜。然后像这种摆设的盘子和这个露营垫的话，就像这种效果看着很好看，效果一般吧。还有就是像电池，因为外面需要用电嘛，我还特意买了几个电池，其实作用不是很大，除非你玩上1星期，正常的话不用买这些东西的。现在呢，我就先在客厅把这一摊，还有就是洗好的床单什么给叠起来，因为我不能回屋，一回屋就只想躺着睡觉，不能不想干活的。